我们生活在大象背上的山谷武馆，只有跑到山下才能看见这头所谓的大象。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你得用什么方法才能让一个细胞看见人？即便细胞突破自身权限，明白了真相，明白他们只是人体里面的一部分，他们永远都想知道承载了他们的这个身体到底是什么样的。可是即便这个细胞放在一个人面前，你得用什么方法让他看见你？师傅，你这写的什么吗？我都看不懂。看不懂就看不懂吧，读书读的是自己，如果你没到这个阶段，我即便像一本书一样坦诚地对你展开一切，你也不会听懂。宇宙对于我们又何尝不是这样呢？地球的生命用了40多亿年的时间才能意识到宇宙奥秘的存在，你觉得这些细胞要用多久的时间才能意识到我们的存在呢？而我们要用多久的时间才能解开这个宇宙的终极奥秘呢？每当面对这些终极追问的时候，我就想把书架上面的书全部烧了，包括我自己写的。因为即便最伟大的书籍中所包含的真相不会多于超市里面无添加剂的零食，可以毫不客气地说，历史上的那些伟大的男男女女只是游乐场上的儿童，所有的人都一无所知，就是这个意思。世界上没有任何事物的存在能够被证明，所谓的时间、空间、爱恨情仇、善恶因果，全都只是概念。说真的，有什么东西是你真正知道的？一部汽车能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加油吗？一个人能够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吃饭吗？是的，我想表达的就是，人类连自己为什么要吃饭都无法真正知道，